夕，银烛秋光冷画屏，轻罗小扇扑流萤。天阶夜色凉如水，卧看牵牛织女星。秋夕，银烛秋光冷画屏，轻罗小扇扑流萤。天阶夜色凉如水，卧看牵牛织女星。秋夕，银烛秋光冷画屏，轻罗小扇扑流萤。天阶夜色凉如水，卧看牵牛织女星。立秋，立秋是秋季的第一天，一般是在8月7日至9日间到来。立秋之后，炎热即将消退，秋凉快要到来，草木开始结果了，稻子由青变黄了，人们就要进入收获的季节。立秋之后，早晚会逐渐有凉意，午间却还是比较炎热的。